买一送一，我买了个大的，他还送我个小的。弄2个料，一个辣根，一个醋酱，来个章鱼腿儿。你们看没看到有很多就是主播吃这个的时候咬不动啊，就跟吃橡皮似的。其实他们煮错了。我教你们一个煮这个的方法吧。煮好了的话呢，又脆又嫩的，特别好吃。水开以后下锅煮5分钟，然后再倒半杯，就是那个纸杯，倒半杯米醋进去，然后再一开锅出锅就完事儿，就特别嫩，特别脆。不然煮时间长了，火大了以后，就跟橡皮似的。哇，太好吃了！太好吃，2个人就饱了。让给他爆个头吧。给他爆个头，看看能咬掉吧。太大了，咬不到里边。今天到这吧，点击关注再走。